上午。善风，这酒啊，我是喝还是不喝？这酒啊，我是喝还是不喝？善风。醉茶，醉酒，醉谣言。花红花绿，花锄林。每次来到醉花林，都会有一种让人陶醉在花丛树林中的感觉，令人心旷神怡。今天我和大家分享的也是与醉有关的话题，当然这个醉不是陶醉，而是喝酒喝到醉。大家都知道我是山东人，山东人给大家的印象都是来自于水浒传中的梁山好汉，通常都是高大威猛，能喝酒，大口喝酒，大口吃肉的人。但是很不好意思，我虽然是山东人，但我既不高大威猛，也不能够喝酒，并且一喝酒的话，我会浑身红红的，会有好像有酒精过敏的感觉。山东是孔孟之乡，是儒家文化的发源地。通常在儒家文化里面，所有的东西都要讲究礼仪。其实这个礼仪在喝酒上面就变成了一个酒桌文化。在山东省里面有一个很强的酒桌文化在里面。通常在山东的酒桌上面会分这种主宾、副宾、主陪、副陪。在山东的酒桌上面，什么时候该喝酒，什么时候喝多少酒，什么时候该结束酒席，都是有很多讲究的。其实这种酒桌文化可能很多人实际上是不喜欢的，是接受不了的。这样我可以给大家举一个例子，这个例子是我大学刚毕业的时候参加工作，我公司的老板来宴请一个重要的客户，由他来举办酒席。我这个老板姓王，当然我这个老板跟隔壁老王没有任何的关系，他叫王总，我们叫他王总。王总是这一个酒席的主陪，所以整个酒席是由王总来控制。根据习惯都要先干三杯。第一杯酒王总提起来说，这第一杯大家都要喝，谁不喝我喊谁是爹。大家听了都很不习惯，因为这个东西喝酒你不喝的话，如果不喝的话，这个老板会叫我爸爸的。这个东西咱们可以让这个老板尴尬下不来台，所以每个人都要都忍住就把酒给喝了。然后紧接着第二杯王总讲，这杯酒谁不喝我喊谁是爹。大家又很尴尬，哇，这个东西如果我不喝这杯酒的话，这个老板会叫我爸爸的，我怎么可以担当得起。所以第二杯酒虽然很多人都觉得很难接受，但是最终也要喝掉。紧接着就是第三杯酒王总又说，这杯酒谁不喝谁就没有爹。结果每个人都真的是受不了了，我不可能说为了一杯酒我的老爸我都不要了，所以最终人都喝掉了。但是喝掉以后，这种就是说很多人都接受不了，没有办法。其实对我来讲，这是我大学毕业第一次参加比较重要的酒局，最终我也是喝了。当然我喝不是因为我不难受，我也是很难受，但是那时候是年轻气盛，都不怕嘛，初生牛犊不怕虎，喝酒拼了命我也要喝掉。年轻人谁都可以不服，就是可以最终不难强而已。当然这个酒喝完以后，我真的是醉得一塌糊涂，吐酒吐的可以说是翻腾倒海的那种吐掉。然后自己最终是不是真的服了南墙自己都不知道，但是最终我倒失踪了，我的同事找不到我了。
最后警局过后发现，哎，我是在一个树旁边的草丛里面，在里面睡着了。当时我真的很幸运的是因为在下雨。假设是在冬天的话，可能是因为这个人在这个很低的温度下面冻死了都不知道，会出人命的。所以从这次喝酒以后，我也觉得哇，以后再也不可以喝酒了。然后以后的酒局，当朋友邀请我参加酒局的时候，我会告诉朋友，对不起，我对酒就过敏，不可以喝酒。或者说我现在正在吃药，不能喝酒。或者就是用各种的理由来拖延过去。就因为这种问题得罪了很多人。然后就是说，当然我的老板是一个很好的老板，这个王总，他告诉我，哎，小善没问题，你这个喝酒是作为男人，我们做什么东西都不可以讲不能的，什么东西都是要可以，什么东西都要能。然后喝酒都要经过三个阶段，第一个阶段是不怕醉，第二个阶段怕不醉，第三个阶段是第二阶段醉不怕，第三个阶段是怕不醉。如果你经历过这三个阶段以后，你就可以游刃有余了。然后我的老板也告诉我，哎，喝酒的人是不可以轻视的，并且喝酒的人要更有女人缘。结果就是说我的老板告诉了这个以后，我倒没有经历过这个喝酒的三个阶段，但是我真的是女人缘来了，我就认识了我的女朋友，现在我的老婆，然后来到了新加坡。来到新加坡以后，我发现新加坡这边的酒文化是很淡的，并不像我们家乡那样，有的时候感觉很粗鲁，然后在这边也没有说喝酒会有人逼你，或用一些话来压迫你，都比较轻松的，这是一个新加坡人的一个地方。现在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也发现其实喝这酒是比较好的，也就是说喝酒对这个心血管比较好，喝酒也可以来交朋友，所以说可以让自己不仅是身体健康，可能心理也健康。所以就是说现在开始我们要以喝酒喝好酒为目的，和大家一起，下次我带好酒来和大家一起醉花醉酒醉花人。谢谢大家。